叶朝阳的鼻子里哼了一声。哼，徐工，实话说，如果是昨天你找我，我可能还会答应。但是现在，哦对，你刚才也看到了，那个慕寒，你知道他是谁吧？徐文长眼神有些闪烁，点头说，知道，他日前当上了掌教士，给银司上表了。那就行了。叶少阳摊了摊手，人家是天选之子，现在又成了法术界的盟主，你们找他就好了，他肯定能够圆满完成任务。我呀，你们用不着了，我就是来凑凑热闹，现在要回去了。说完冲他拱了拱手，站起来要走。砰的一声，徐文长用力拍了一下桌子，叶少阳转过头看的时，他正怒气冲冲地站起来，一下子有点懵了，怔怔地看着他。你亏我们怎么信任你，亏我还拼着犯错要保护你，什么天玄之子，四个人谁又知道天玄之子是谁，就算不是你那又怎么样，你没了斗志吗？你很委屈吗？你之前也不知道自己是天玄之子，不也一样以天下为己任，你怕什么？他是天玄之子，难道就一定能压得住你？我如果是你，我一定会更加争口气，通过行动来告诉大帝他错了，所有人统统都错了，他不是天玄之子，但你比天玄之子还要强，让他们知道你才是人间的王。说到最后几乎是咆哮起来。一行人怔怔地看着他，叶少阳喃喃道，认识你这么久，我还是第一次见你发这么大脾气。我他妈的是被你给气的。徐文长一巴掌将桌子上的茶壶茶杯全都扫在了地上，指着叶少阳的鼻子骂道，大帝当前你不出手，还在跟人斗气，而且还跟一个不如你的人斗气，你……我没斗气，说实话，我挺看不上他的，他的确是天才，但是他连做我对手的资格都没有。那你怕什么？就因为大帝得罪你了，大帝得罪你了，阴司又没得罪你，万千生灵又没得罪你，你如果这般小肚鸡肠，那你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你爹在轮回司服役多年，就是想看到你有一天能够力挽狂澜，成为这三界中流砥柱。你师父不去投胎，去劳什么子的修罗界，也是为了等你崛起，挑起大梁，剿灭太阴山。他们真的是瞎了眼了。我靠，你骂我，我听着呢，你别骂我爸和我师父。叶少阳也嚷了起来，四宝等人赶紧拦住了中间劝说。老大，徐公说的没错，这事我们干了。呱呱咬牙说道。干了，怕他怎么的？橙子和四宝也跟着附和，叶少阳的火气一下子下去了，冲着徐文长拱了拱手。刚才失态了，虽然你用的是激将法，但也说的没错，我们干了。徐文长跟变脸似的，笑容立刻绽开。好说好说，我就知道你会答应的，之前那些话我收回。叶少阳叹道，实话跟你说，就算你不说这些我也会答应的，只是阴司之前那么对我有些不爽，而且话说清楚了，我这次帮忙不是为了阴司，只是为了那些需要投胎的生灵，我不需要阴司给我任何好处。徐文长赞许地点了点头，哎，这才像你嘛。叶少阳耸了耸肩，四宝举手说道，我有个问题啊，我们既然确定出手，还有岳家军帮忙，为什么不干脆清理掉堵在奈何桥上的那些鬼族呢，重新打通进城的路啊？徐文长摇头，没用的，我们之前都试过了，这太阴山这次是奔着阴司来的，数量之多我们难以想象，其中还潜伏着许多强者，杀灭一批还有一批源源不断，但南海海眼不同，那边在丰都城与鬼域大漠的反方向有丰都城阻隔，他们的兵力无法延伸到那边，只能派一支部队过去，我们双管齐下，杀光他们的同时切断后路，他们再无办法。叶少阳皱着眉头说，我不明白，
既然他们都围城了，绕过丰都城过去支援，不是很容易的事吗？再说了，他们哪有源源不断的兵力啊？徐文长说，你们认为这太阴山大军是怎么攻打过来的？不是一路推过来的吗？叶少阳问道。放屁，谁跟你们说的？啊，大家都这么说，他也这么说。叶少阳指着萧逸云，萧逸云不好意思地干咳了一声，我也是听说的。徐文昌说，这支部队是但那不是主力啊，吸引了我们在鬼域前线布置的兵力，然后成功的拖住，然后他们真正的大军是一路从阴水河畔中潜游过来的，丰都城这才被围。否则你们以为那些前线岗哨和大军都是假的？一干人目瞪口呆。我去，这无极鬼王可够阴的。叶少阳倒吸了口凉气。他们既然发动进攻，那一定是准备充分的。阴司对太阴山了解不多，天知道他们出动了多少兵力。徐文长担忧地摇摇头，继而说道，阴水河在下方有断流，有貔貅山镇压，他们没办法通过河道一直游到海眼去，那兵力就跟不上，因此海眼是我们唯一的机会。大伙这才彻底明白了。而今岳家军已经甩掉追兵，回师来救，预计两天之后就能赶到，到时候他们会直奔海眼，你要跟他们会合，把鬼兵杀光，保护我布阵。保护你？叶少阳以为自己听错了。对，我跟你们一起去，我有大敌信物，一旦布阵，就算是来了千军万马也无法破坏了。叶少阳茫然地点了点头，他在考虑怎么打这一架。现在的任务是清楚了，但具体怎么干，脑子里还是一团浆糊，朝门外走了过去。徐文长追上来说道，此事若成，作为答谢，转轮王有厚礼相赠。厚礼？多厚？两米厚的纸钱？眼下不明说，届时小天师你就会知道了。叶少阳也没追问，转头跟橙子和萧逸云说道，你们回去吧，这次行动我们也参加。橙子见叶少阳犹豫，上前抓着他的胳膊摇晃起来，你都好久没带我一起了，以前就不说了，这次是阴司的行动啊，我们一定要参加，小狼是不是？